农历十月正是农闲的时候，平日里勤勤恳恳的牛终于有机会发一发自己的牛脾气了。脾气到底有多大，只有比过才知道。东北虎，牛霸天下，上场的牛都有个威武的名字。名字不代表实力，能不能获胜场上说了算。牛斗得激烈，人也看得兴奋，散居山中的人们难得凑在一起，安静的久了，这种热闹当然不能错过。斗牛和比武一样，分出了胜负就该适可而止了。对付恋战的牛，主人只好拖起了后腿。过节的乐趣在于亲身参与。吃饼高堂村的人们并不满足于围观，浑水摸鱼是这里一年一度的盛大节日。一声令下，2000多人冲进鱼塘，各显神通，在浑水中寻找那些灵活的猎物。吃鱼是苗家人代代相传的饮食习俗。苗家人的祖先住进大山里，也要在山间蓄水养鱼。生产活动渐渐变成节日，摸鱼节相传已有600多年的历史。现在过节不仅是为了延续传统，更是给了出门在外的人们一个回家看看的理由。至少1000年以前，另一批苗族人来到这里开辟新的家园。西江苗寨的视觉名片，照亮这片村寨通往外部世界的路。夜幕降临，每家房前的灯光陆续亮起，直到1400多户人家的灯一齐发光。这个全球最大的苗寨，依着山势成为夜晚的焦点。这是6000多位村民共同创造的奇观，他们点亮了自己的灯，也点亮了旅行者的风景。在黔东南，苗族人大都在山上安家，
侗族人则更多在山脚的河谷驻寨。侗族人没有文字，不管是记录历史还是谈情说爱，歌唱是他们的首选方式。一般说来，超过60人的合唱就可以称为大合唱。侗族人的合唱规模常常超过500人。一场超大规模的大合唱如何保持整齐？侗族人有独特的诀窍。领唱者是合唱队伍中的调节器，他们不时发出引领的节奏信号。此外，借助一些动作，人们获得更加统一的节拍。没有指挥，不用排练，侗族人将大歌唱得响亮。